岁末年终，各界爱心不断。花莲县第一实事会也捐赠了新台币10,000元来认养花莲市的路灯。市公所公开表扬，颁发感谢状。市长吴嘉贤特别谢谢花莲县第一实事会，除了可以减轻市公所财政负担，也奉献爱心照亮别人。花莲县第一市执会会长王安胜带领着12位师友到市公所捐赠社会服务金10,000元，由市长吴嘉贤代表接受。市长感谢第一市执会的师友们热心公益，长期来对市公所推出的各项政策也都给予认同。花莲市公所跟第一市执会已经合作非常非常久的时间，将近20年的时间，那也把我们花莲很重要的一个地标就在民义国小的斜对面，也是我们创园区的一个角落公园哈，那过去一直维护得非常好，那我们也持续在跟第一市执会来做相关的合作，那今年的部分也是有光雕的意向会呈现，那我们希望有更多的朋友都能够来认养花莲市的各个大小的公园或社团，那也能够认养各个街道的清洁跟打扫，那我们可以给让我们家园可以更清洁更干净。那再次要谢谢第一市执会的爱心，那再次他用关怀金的部分转赠路灯，那也希望点亮每一盏路灯，让过年回家的每一位好朋友或每天回家的每一位好朋友都能够有安全明亮的一个道路。会长王安顺表示，今天捐赠10,000元认养路灯，除了照亮花莲市角落，也希望可以抛砖引玉，让更多社团来共襄盛举。我们花莲县第一市执会每年都有向花莲市公所哈来助赠这个社会服务金，我们已经行之差不多20几年哈，那我们也感谢市长还有我们花莲市公所的清洁队同仁来帮忙哈，帮忙我们文创公园哈，那个花莲市的文创公园。这边的一个清洁，那我们目前文创公园这边的一个雕塑，将来准备，在我任内准备要做灯雕，也感谢市长的配合，后续的请市公所来帮我们做一个维护，那我们今天全部的师兄有12位，来到市公所拜会我们花莲市市长，感谢我们市长的一个辛苦哈，助赠这个社会服务金。花莲市公所认养路灯，一盏灯一年起是1,000元，欢迎民众可以拨打0383221-171来洽询，或者是到花莲市公所财政课来登记，一起点亮花莲市的灯火。记者会花莲市报道。